从前，从前，时髦小羊的心情不是很好。我真的好饿呀！嘿，走路要看路。对不起，我刚刚在想别的事，没看到你走过来。你刚刚在想什么呢？我想要一只独角兽。什么？你要一只独角兽做什么？我会跟他一起唱歌，还会每天帮他刷毛。不止这样，还要准备最好吃的食物给他。什么？食物？我之前有没有跟你提过我有个朋友是独角兽呢？真的吗？你认识独角兽？当然了，如果你想认识的话，我可以帮你介绍。我看你们还可以一起吃晚餐，今天晚上怎么样呢？太好了，我现在马上回家准备晚餐。快去，快去！他最喜欢吃的是蛋，还有起司、牛奶、蛋糕、披萨、意大利面。好，知道了，我会准备的。红萝卜、树枝，不对不对。哦，这个石头呢？不对，等等。哎，就用这个好了。野狼当然不认识任何独角兽，他打算自己扮成独角兽，目标是时髦小羊准备的大餐。加一点这个，还有那个，只要我穿成这样，再趴下来走路。我是完美的独角兽。敲门声响起，这时他已经准备好晚餐了。我们一定会玩得很开心的，欢迎你，跟我来吧。太好了，他完全没有怀疑我。吃饭之前先把手洗干净吧。哎，这是做什么？你远道而来，真是辛苦你了。你看起来需要洗个澡，不用担心，我会帮你洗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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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先洗个泡泡澡，啦啦啦啦啦啦。接着要冲水啦，啦啦啦啦啦啦。最后准备吹干啦，啦啦啦啦啦啦。可以吃东西了吗？先散步，还要一边唱歌。好吧，但是动作快一点。说好啦。我是独角兽，耶耶耶耶！我只想玩耍，耶耶耶耶！永远带着微笑。时髦小羊让野狼走了一整个晚上。我累垮了，现在我只想吃早餐。早餐准备好了。真的吗？
终于可以吃了。我想吃煎蛋。甘草。好吃吗？你喜欢我准备的早餐吗？这可是我们农场里品质最好的甘草哦。我最讨厌独角兽了。从前，从前，树林里将举办一场化妆舞会。时髦小羊很兴奋，他想扮成天使去参加舞会。当他打扮完毕之后，他看着镜子说：“我看起来真的像个天使，没想到我还挺擅长的。”这是什么？邀请你参加本周末的化妆舞会，穿着最棒装扮的嘉宾将得到大奖。我爱大奖，好诶，太棒了！耶，好诶！野狼开始为舞会缝制一套特别的服装。他做了一套小羊服装，衣服是用棉花做的，眼睛是用煤炭做的。他的服装就快完成了，但他少了一样东西，他没有拉链。我没有拉链，但是我可以去跟时髦小羊要一条。当野狼来到时髦小羊的家，他很嫉妒他的服装。这正是我要的，哈哈！我要拿走这条拉链。时髦小羊，你真倒霉呀！哦，我这才想到，我该丢掉那条坏掉的拉链。跑哪去了？我现在是真正的小羊了，我会是舞会上最棒的焦点。咩咩咩！终于到了化妆舞会当天。当时髦小羊抵达会场时，每个人都在看他。野狼看到大家为小羊鼓掌，他嫉妒又愤怒。换我上场了，他们会知道谁的装扮是最棒的。讲讲。此时，警察进来了。所有人，安静！发生了甘草抢劫案。什么？我们之中有小偷吗？我真是不敢相信。警官，那个小偷是谁？也让我们看看照片吧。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抓住他！放开我！我是无辜的。我是大野狼，你看不出来吗？你不是大野狼，你绝对是小羊，不然你证明给我看。天哪！那个小偷居然想假扮成大野狼，逃过警察的追捕。野狼脱不掉那套服装，因为他用了坏掉的拉链，所以他就被抓走了。
我应该要赢得大奖的，那是我的奖品，我想要奖品，我是大野狼。